大家好，我是阿波，我们下去海边去看一下。今天的风浪也是挺大的，不知道有没有什么蜥蜴啊、海货啊飘上来的。那走了，我们下去看一下吧。那个水也是挺大的，满满潮的这里。而且那个退潮下去看有什么东西吗？我看一下，前面这里，哦吼，个香螺这里。哎呀，这里还有小螺，小螺最大螺。哎呀，哎呀，那肉。喂，这个是鞋哥来的。哇，这里还有发现一个，嘿嘿。哎呀，哦，那个肉，这又酥酥了，还不错哦。在这里看看是不是？哎呦，哎呀，哦，这个肉，看它吸一下。哦，在这里这个槽沟里面捡了3个螺，哎，那个水都是很看不清楚东西的。那走了，哇，看一下，黄金疙瘩，哇，哦吼吼，看一下这个肉，超爽白的，收了它，看一下，今天螺青刀。哦哦，呵呵，走了，走了。哇，你看，这里发现一个椰子螺，你看，吐那个，哎呀，嘿，收进去了不？哇，哈，收了它。我们过这边看一下，看一下找到东东娃娃的地方。哎呀，那个。哇，你看，那有发现，对，呜呼，香螺，哇，看一下，好几个在这里。哎呀，这个还漂亮，还有一个在这里。哈，哎呀，还有2个在这里都，群螺群。哇，哦，这个还打破了。哦嘿呦。看一下，咦呀，像跟那蜗牛一样的，哦，10个，先放到桶里面去先。要走了，我们继续再寻找看一下。哦，你看这里隐隐约好像有发现哦，看看是不是？是个椰子螺来了。哎呀，输进去了吧你？这个还挺大的。收了它。哎呀，这个什么东西呢？那个鲨鱼线，钓鱼的头里钩的那种线。哇，你看这里有发现，哦，是一条海鳗来的，这个个头很凶的哦。哎呀，你看，哇，特凶来的。你还想跑啊？在这里的话是我说了算。哦，呵呵。有点危险啊，小小的危险啊！哎呀，哇哇！我拿桶来收了它。哎呀，这抓到这里它就动不了了吧？所以抓它要有技巧的。跑不了了吧你？走了。然后我们再跟着这条沟走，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了不？没有的话就回去。我看一下，这里又有发现哦，椰子螺。哦，今天发现椰子螺群螺来了。哦呵呵，收了它。哎呀，你看这肉质很粗糙。看这里好像隐隐约约，大家这里还有发现一个。哇，今天是碰到螺群了。哎，2个，还不错吧？收了它。现在准备看一下收获哦，今天8螺柴。哎呀，这个是今天的收获，哈哈，加上一条海鳗。哎呀，
那走了，今天的赶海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的网友欢迎在下方留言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。